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2句话，含你做参考。解文说义。好朋友，咱知影讲台湾话有真侪言词，表面上听起来都真平常，不过内容真奇卡。唔则讲国情要讲出来，含真侪对台语有兴趣的少年辈互相研究。头一句咱来讲吼，这道路真深。这句道路表面上听起来，咱会又讲啊，这在咧切肉，这在咧切菜的道路，无唔对。不过道路真深，伊的解说就无共哦，甲切肉切菜拢无牵连。你对日本时代台日大书典查落，咱就看甲讲，原来就是讲医生先生人对患者介绍真敢体。开一个刀爱5万10万，安尼叫做道路真深。当然时代咧变迁啦，即马吼全民健保已经真普遍。讲起来，这句话较无咧应用咯。不过嘛发挥去到各行各业，无论讲倒一种头路，若讲迄个头家介绍真敢开，咱即马拢会讲一句讲哇，迄个人道路真深。毋则道路表面上咱会想着切肉切菜，毋是伊的内涵，咱就爱深入落去甲体会。过来，第二句原来甲食有牵连。这句目前民间原来事上咧听，讲叫做台肉场。国情我知啊，台肉场啊无敢卖猪肉、卖牛肉、猪点上，毋是咯。台肉场就是咧讲汽车、机车资源回收的处理厂。煞毋知影国情讲甲老长，咱民间就一句台肉场就解决啦，就是讲报废车啦、事故车啦，真侪零件拆起来，重新会当搁再用。当然，汽车保养厂搁真侪奥特曼店的头家，就会来台肉场找，安尼对人客嘛较好，因为中古的物件、中古的备品啊，共款正常，对人客开销嘛较袂遐重。毋则讲即句台肉场，就是国政头拄仔讲啊，汽车、机车资源回收，拆落去了后，重新搁再处理的所在，才有讲叫做台肉场。过来讲，大学生、青春少年朋友，拢是朋友相招。大家吼，你兄我弟，感情若一个好，去到路边饭摊食简单啦，叫一个卤肉饭，叫一个炒面，大家就食较欢喜甲咯。都毋是为着要食你，食无算啥，要紧是吼，大家配话开讲就咧欢喜。啊，若一半下食较慢呢，即摆大家拢徛起来啊，因为都要走啊你。开始有人出喙咧甲吹，食较紧的，食较紧的。爱讲笑的朋友就会讲莫甲吹啦，啊哪会莫甲吹？啊伊搁食无久啊啦。这句正就是咧讲笑，咱来讲莫甲吹，事实就爱讲吼，莫甲吹啦，因领面就食饱。国情啊，安尼讲搁食无久啊，倒位顶当，煞毋知影即个食台语应用讲起来真丰富。搁食无久，解说就是讲伊搁活时间无足久啊。讲迄个老大人长岁寿，食到98岁即个食。解说就是叫做活久，毋则讲搁食无久啊，是讲吼可能辛苦病痛，慢慢。用要100岁年老的时阵，袂当当作日常应用。朋友中间咧讲，催人食较紧的，了解哈。